诸佛正法众中尊，直至菩提我归依，我于所行是等善，为利众生愿成佛。诸佛正法众中尊，直至菩提我归依，我于所行是等善，为利众生愿成佛。诸佛正法众中尊。直至菩提我归依，我于所行是等善，为利众生愿成佛。那我知道我们，大家有对唯识派有一点点的问题，可是我们上次是不是问的？他说，最主要我们这次的不一样是什么事？我们是不是开始介绍了大乘的宗义了吗？所以，以生大圣的宗义来讲的话，宗义因为它是以智慧的而去分的时候呢，是它一定就不会说它是用发心这个地方嘛？因为我们是讲宗义嘛，宗义从智慧的这边来讲的时候呢，那大圣的宗义是从什么分呢？是不是我们上次就讲说，它有没有承许空性也好，有没有承许法无我来讲也好，这才是。大小圣的宗义的界限呢、啊？他有承认空性，透由一种了解空性的究竟的见解，而有办法去对治所知障的话呢？而这都是在大乘的宗义里面才会谈到的。他在第一个我们大乘的宗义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谈到了唯识派？上个礼拜唯识派是说什么？他是说。主要他是把承认无外境，但心事是第十的嘛？那我们上次是不是提到说，那以我们在那边的，我说有可能有些不同的看法，可是，在三大师也好，或者在所流传的从那烂陀寺的这种对唯识派的见解来讲是什么呢？他是说无外境跟没有东西是不一样的，这是一个要做一个很大的区分。因为一般人来讲说，无外境就认为说好像外在没有这个东西，或者我们所外在东西这些东西都不存在了，都是如幻如化的话呢，这不是这边的这个所谓的无外境的意思。无外境的意思，上次我们是不是跟大家讲的？这边的外境的意思是什么？它不是由好像关带着。它不是就是由心事去圆它而把它说出来，而是它实际上我们用围城，由这东西可以堆或者累积出来的东西，我们叫外境存在。它第二个，我们可以了解说什么？外境存在的话，一定会有什么样的状况？是不是先有这个境，它由这个境而我们生出事嘛？它是一定有这样子一个过程，是先境存在。大家如果还记住的话，我们在这个课的之前的心类学，是不是他就在讲说什么有所缘缘、增上缘等无间缘？所以有这样一个所谓有一个境的所当作为所缘缘的这个概念来讲的话呢，只有谁？只有承认外境存在的，像经部中会有这样子的概念，是什么？他是说，是不是先有一个这个境存在？看我依靠着这个境，我生出了心事了。可是我们要了解说，如果只是见解来讲，它是没有的，没什么。它跟我以前学经书的时候，刚开始也一样，想说学这么多的见解有什么差别？可它反而要转过来，就说什么？它不管的这个每一个见解，或者它的从毗婆沙中到经部中到唯识派，它什么呢？它是要。他开始对自己的内心的烦恼的，或者升起烦恼的因素，他越来越透彻的去了解了。他唯识是什么？他为什么会提出这个概念跟经部中不一样呢？因为经部中他可以认识到的烦恼呢，就只有到某个阶段呢。所以他认识到这个烦恼，对唯识派来看是什么呢？他觉得你说这个都还是粗分的而已。你只认识到某一个阶段，这个还有比这个更细微的、更严谨的要去对峙的时候呢，
我们不用无外境存在的这一个概念或这种想法来讲的话呢，它是没有办法对峙到诸如此类的烦恼。像他说什么，我们举一个一般的，我第一次比较有一点点了解说，哎，那唯识派的重要性是什么？是，因为我记得以前说他们在做圆外境的时候呢，因为你看我们一般对一个境，我们不管是贪着或者嗔恨或什么来讲，我会认为说有一个好像有一个固定的，或者有一个东好像实际的存在。像假设我们上次举的那个例子，哦，我们对佛像是这样子的时候，其实我们以前有那个很长一个故事，顺便跟大家讲讲故事。他们说以前我们在汉地的丛林寺院里面来讲的话，有一次闹饥荒，大冬天，像这个时候呢，深山在下大雪的时候呢。上面已经没有粮食了，已经没有火的时候呢，他想说："哦，那我们怎么度过冬天？这么冷呢？"汉是不是他说："那去问寺院的老师傅的时候，寺院就说："那你把那个佛像取下来，把它劈成了当柴哦。"哦，每个弟子都说："那怎么可以呀？怎么可以呀？那是佛像在那边呢，你怎么可以这样子的时候呢？是不是？哦，这个就已经是说什么？以唯识派的观点，很多常就说什么？哦，这个就是认为说好像有一个。"外在从外在那存在，好像跟我心事没关系的时候呢，我们普遍会升起的那种的执着或者烦恼是什么？是因为对有一个固体的东西，我已经把它死死的安立说，哎，这就是佛像了。可是我说奇怪，如果不是佛像，我把它还没有雕刻前的，那不是就是一块木头吗？对，我说5分钟前的，假设我还没有把那个形状，它就是木头，然后现在把它雕出来，它就变佛像的时候呢？哎，那是怎么样的时候呢？所以唯识派他提倡的是什么？就是说，那我们为了要对峙这样的一个有这个执着的来源或升起是什么？是因为对外在就有一个东西存在了。所以他说什么呢？我们所看到的，只要我们凡夫的，我们用眼识、意识所看到的，除了自证分以外的来讲啊，它都是有个颠倒了。都是不要说颠了，都是错乱的了，应该比较好，就有一分错乱的。所以他说才说呢，我透过了解无外境存在，对这个外境的这个执着，先开始降低，把那个烦恼是他自然的，把这个烦恼也就会因此这个来讲，它会降低了。当然从中观来看的话，你这个都是可能是虚构的，都是乱讲的，或者不要说乱讲，就是可能是你自创的。可是这是什么呢？这是对烦恼降低有某一层的帮助的时候呢，所以他从这边开始是先把它降低，用这个方法把它降低来讲的。因为什么？上次我们是不是举的那个例子来讲，无外境存在的例子是说什么？以我们这个教室来讲的话，我们有没有都看到钟大师的佛像？我们都看到了，我们都看到，这是在不谴责。没有特别说的时候，我们有没有看到？我们都看到了。可是以唯识派的说法来讲的话，我们像我看到的钟大师的佛像呢，是不是大家就看不到？因为我们没有一个实，没有一个硬的东西在这边，是每一个人、每一个人、每一个人都有他的习气种子而引申出来的那个心事，会圆到那一个境。所以很大的一个关键，他的唯识派的观点是什么？是。我们每一个人看到的那个境，去谴责的时候是什么？是这个心事跟这个境是不能分开的吗？这个境存在与否，是在于这个境是配合有没有，也就是境跟事配合在一起了。好像等于说什么？我记得，如果我们在美国以前，他们就说什么？他们常常问那种好像没有答案的问题，就是说什么？他说："哦，如果在森林。"周遭没有人的时候呢，树倒下来会不会有声音？这样子，哦，这就我们想说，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的话，这就又一点像有一点连接到了唯识的说法。为什么？就是说，你看没有人的当中，如果树倒下去，有没有声音呢？因为这个声音有的话，是怎么样去被认知出来？怎么听到的时候呢？等等这个问题的话，这就有一点是在讲说。偏向唯识派的他所走的这个地方，所以我们上次是介绍到说什么是无外境存在的，但是他虽然认识是无外境存在呢，
他认为说什么，还是要有一个真，因为从外在来讲，如果是 不是真实的话呢，外境如果不是真实的话呢，那到底是什么东西是真实呢？他说，我觉得就是心思的这个东西才是真实的，这个是有一个东西而他发出来的。他为什么讲说我们在自证分是一定是无错乱的时候，他说什么，如果发出来的原点都错乱的话呢，全部都错乱了，之后由自证分这个东西不错乱的东西，它在别的东西是错乱，那没关系。可是它有一个最原始的、最基本的这种东西是不能错乱的时候呢，所以他怎么说什么？我们那个基准点呢，或者有那个中心的这个心事呢，它是第十存在的，它是真实的、真实的有的。所以很大的一个，应该我们说对唯识以后的了解是什么？是，他不会说哦，你说我是不是有没有花？有什么？很多人说唯识，哎，那没有花，什么都没有的，这又是对唯识派的东西又有一点过了。因为我说怎么这样？因为我也知道，我们以前在寺院的时候去学习很多汉地，就是有一点偏向这样子的时候。那我第一个学完的时候反应的会说什么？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那所有的唯识派的宗师也不用去学佛了吗？也不用努力了，也不用累积三大阿僧祇劫的资粮了，因为什么？因为也没有佛了嘛，也没有菩萨了嘛，什么都没有的时候呢，那他在努力的是什么？这样子，那他也不用去布施了，也不用持戒了，因为什么都没有了嘛，这样子。有可能是我对错误的理解，可是那时候我说，如果无外境存在的想法是变到这样子的话呢，那我们第一个引申出来的问题就是说什么？那你已经是走入断灭见了，因为你把说什么东西都没有了，它变成是什么都不用努力了，什么都就是我们用经书的用词来讲，它叫说极度的辩论嘛，夸张的那个辩论来讲说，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什么东西都已经就不存在了。所以这一边来讲的什么叫做无外境存在的话，在唯识派它不是说应该是讲怎么讲说，我们说它对瓶子，或者是我们这样讲说，这个例子来讲，花跟花是外境存在，这是有两个不同的东西。花跟花是外境存在是不一样的，花是存在跟花是外境存在呢，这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他承认有花，可他不承认有外境存在的花。可是我们看到的时候是什么呢？我看到的是一个把花跟无外境存在的花结合在一起，就我们凡夫来讲就是结合在一起而去看到了，就是分不开的，百分之百是错误的，没有丝毫的是说好像我们可以不被错乱的，或者没有错乱的去看到的。所以是不是因为这样子来讲的话呢，就我们谈到第二个问题嘛，上次的就是说那唯识派的两大分类，我们一般说什么，就是有一个是随教行、随理行的这分法，他上次他提到的另外一个新的概念是什么？是所谓的真相派跟假相派了吗？他真相派的看法是不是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这个说法？开始说，就看到花的时候呢，他会认为说什么？因为他唯识派的概念观点跟龙树菩萨的有一点点像。他可以承认什么？他可以承认又是量，可是又是错乱，是他又有量又是错乱，还跟中观走得很近了，走得很相似的那样子。可是他又说什么呢？又说很奇怪，就是说他又是可以错乱，是又可以量的时候呢，那到底是怎么样去观察的时候呢？那真相派到什么说什么？他对于他所错乱的跟所了解的呢，是它可以分开嘛？它可以好像可以切割，可以做一个切割，就说什么呢？我们刚刚用这个花的例子，因为大家可以看到这样这个花来讲的话呢，他会说什么？我用以真相派的说法来讲的是什么？是我用眼视去看到花的时候呢，我眼视看到花有可以分两个部分的，是什么呢？我眼视去看到花，它本身看到或初分的那个花。这个东西或者看把我看到花是花，这等这些来讲的话呢，它都是正确的，
这些没有错乱的，但他错乱是在哪里呢？他只是错乱在说花是外境存在这个东西，他把这两个好像可以把它切割开来一样的，他把它分割之后说，哎，我有一分是没有错乱的，我有一分是对他是错乱，他可以这样切，这叫真相派了吗？他假象派是什么呢？没有，那个没有丝毫的是，好像可以说我没有结合在一起的。他本来就已经结合在一起的时候呢，你怎么可以说分割？我说哦，你看到瓶子是，或你看到花是不错乱，可以看到花是外境存在是错乱的时候呢？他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就是真相派跟假象派的最大的区分嘛。他就说，真相是什么？是他认为说他可以看到花的真实的状况的某一个点，有一个点是错的。他最应该说什么？我们说应该这样讲，唯识派来讲的话，他会承认说，凡夫的这些的心事，除了自证分以外，都是错乱的嘛。我们刚刚讲嘛，可是他错乱的方法的话会不一样。真相派就是说什么，他可以好像有一个东西切割在里面，就是把真相假象分开之后，这个眼是好像有双重功能的一样了。而假象派不是，假象派说什么，就是他已经把这两个混在一起的时候呢，所以错乱也是错乱，没有看到也是看到，这两个都是在一起的，你没有办法这样切割下去。这是我们上次就讲说，所谓的真相派跟假象派。他这个了解之后，他下面来讲说什么神能取所取的同数也好，或者什么半卵的话也什么也好，我觉得只要有这个东西抓得住的话呢，而它里面只是一种小小的分类而已了。它最主要是对真相跟假象的这个有办法区分的话，或者这个概念已经在内心升起来之后，再去看那个它的比如说真相派分下来的这三个的分类的时候呢，很容易就可以分出它的。想他只是说，那个镜上面所看到的多种颜色是同质还是异质还是怎么样？他就是他的这个分类而已了。好，那我们上次的做的这样子的介绍的话，我想说什么是我们现在都还没有真正介绍到唯识派的一些的他们特殊的用的名词。至少我们这一次看完了唯识派的东西，我们至少会对这些名词不会那么的陌生。我记得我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好了，我说这个我记得是什么，那时候因为我记得我那时候因为每一年那时候在台湾的时候还每一年去已经去了印度，可是每一年还会回台湾。他当时说，哎，你去了印度了三年呢，那你应该都听得懂哦。我说应该藏文都听得懂了。然后回来他是讲什么开示，是开示那时候是那个之后，那时候他还是刚退位当上明月的退位住持，就是以后的那个第103世的那个甘丹赤仁波切，所以我跟他很熟啊。他之后他来，他就是那个寺院请他说什么，要讲了不了一三说藏论呢、啊？哦，我从来没碰过那样子。那他一开始就讲唯识的时候呢，我说我真的听不懂啊！你不要说别的，连我自己要理解都没有，帮人家翻那个不可能的，自己都听都。没有想过，哎，你不是去印度三年了、四年了，你怎么会听不懂？我说，就那种，有苦难言的，不能这样。他说，这个是以唯识派来讲的话呢，它是有它完全另外一套的名词，它与众不同的，跟谁都不一样的名词的话呢，听下去我们会觉得我们没有办法理解。但是只要把这个东西里面的一些小小的东西跟大家解释的话，大家慢慢就可以至少在说如果是唯识派的细分，那当然是慢慢去了。可至少我们对这个名词以后看到，哎，知道它代表什么意思，它代举什么东西，它想要诠释的是什么。那我们想说我们在这个唯识派的时候会多花一点，同样在中观派也会多花一点时间，到以后在看到经书的时候，或在诠释要解释的时候，不会被这些文字所蒙骗的那样子。好，那我们说，我知道大家有一些的问题，那样不知道有什么需要问的那样子啊。有关不特切罗无我的问题，就是我们经部中他没有法无我的概念嘛，所以他要了解
境上的无我，比如说灵上、书上的无我的时候，他的方法是透由没有一个独立实体的我去受用这个灵，这样子去了解灵上的无我嘛。但是这样子的方法去了解灵上的无我，跟他去了解说灵这个本身是无我的，这是两回事嘛，应该不一样，所以才由这样子说这并不是法无我，是不是这样？不是，因为我们这是很明显的，我和大家为什么会有这个概念是什么？因为大家习惯听到了法无我是什么，是哦，好像人就是普特切，我就简单，我就人以外的东西的无我呢，就叫法无我了。这是受到这样子的，对，这是在受到这个东西的错，就是我不能说错误，就是你们大家是以上部中的概念来问下部中的这个很明显的问题来谈论出来的话呢，如果我现在是我是金部中，你问我这个，我就是说，我就会笑，我说哈哈，那根本不是法无我这样子，法无我没有这回事啊。你刚刚跟我描述的就是什么呢？那就是瓶，假设我们刚刚讲瓶子的，那就是瓶子的无我的状态了。瓶子的无我状态就只有一个东西，就只有普特切罗无我。那瓶子的无我是什么？你说瓶子的普特切罗无我也好，瓶子的无我来讲也好，就是同样一个东西了。那瓶子的无我是什么意思呢？就刚刚讲的，瓶子它本身是不能被一个独立实体的我所享用到的，不能被这享用是什么？不能被独立实体的我所去了知的，或者我不能这个享用，我们是不是说，因为我们用享用这个词好像是好像我可以去哦引用啊用的，这个享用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什么这个东西能不能被独立实体的我去认识来讲，我或者这独立实体的我去观察到也好，或者认知到来讲，这丝毫根本不可能的，没有一个东西可以被说瓶子是不可能有一个独立实体的我而去观察到的缘故呢，所以呢我会讲它叫应该说无我也好，或者叫人物也好，或者叫普特切罗物也好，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你刚刚跟我讲的说是假设我说瓶子是无我，就变成说瓶子不是我，瓶子不是人，这个来讲的话这是很粗分的，这个是你看我们不用学经书，我们一般的人来问的话，你说哦，这个瓶子是不是这个人，你马上就说不是了，我们已经通达已经了解的，这个不是我们讲细分的无我的时候，而是说我们问说这个东西来讲是什么，是从境上面来讲的话，它能否被一个独立实体的我也好，或者一个普特切罗的这样的一个我去享用观察认知的话，去察觉的时候没有办法被察觉，没有办法被了知，叫什么？这叫瓶子的无我这样子。所以这瓶子的无我也就是瓶子的普特切罗，如果从金部中以下来算的话，他是怎么去了解说没有办法有一个独立实体的我去了解，他是怎么了解的、啊、什么怎么去了解，就是说他认为说没有一个独立实体的我可以去受用，就是您刚说的了解这个灵嘛，对，他怎么了解啊？当然就是你说你要去察觉说有没有一个独立实体的我吗？和你去察觉，从察觉有没有一个独立实体的我的时候呢，当然你察觉这个之后呢，你就知道说这个独立实体我是不可能有这样的功能去了知这些万事万物了、嗯、所以它的基准点还是从透过了解没有独立实体的我哦、当然了，那当然是这样子的嘛，因为没有独立实体的我，就是他的普特切罗无我了嘛。普特切罗无我的概念就是以这个东西为原则，和这个东西你要挪到，像我说，我们我比较容易了解，因为他说哦，不没有一个脱离运体的上面这样子，我叫无我的时候，可是你到灵啊，到书本上面，你怎么一样的去挪过去的时候呢？他就是只能说这个是。这个东西是没有被一个独立实体的我而去享用到吗？和如果独立实体的我能否享用，像我刚刚问的能否被观察的话，首先第一个是说这个上面它有没有一个像
我说一般的名言的来讲的话，我可以说这个东西可以被我去 享受到，可以被我观察到的。那我可以了解说，这个不能被独立实体我去观察到的时候，是不是要先否认到说没有一个独立实体的我了？先从独立实体的我才会去推到说，哦，瓶子、柱子乃至运体上面。所以为什么它的经书来讲也是一样？一般来讲，最容易去观察到无我的时候，第一个最容易是什么？还是从 我身上自己去了解，因为我跟我自己最熟悉嘛。不，他不是先从外在的，好像瓶子、柱子而去推，而是先从我身上去推，再去推到这种所谓的好像没有心事的这种情气的世间的那样子。那可惜啊，您上次说，不特切罗无我，不但是在人的身上，在万事万物的身上都可以，所以我们也可以去思维，就像刚讲的，灵上的无我、树上的无我，去思维这个无我的观念。当然可以。但是这，你以人做例子的时候，跟以灵啊、树啊这些做例子的时候是没有关系的。那这句话的，是没有什么关系。您说是没有关系？什么没有关系？您说以人做例子去思维，跟以，我不晓得有没有听错，哦，我上次听讲，没有，对，他的观察的方法是不一样的。对，我的意思就是说，是不是说没有关系，是从，不是因为了解他们的切入点方法不一样，对，他的关系是不一样，是不一样，是什么？是什么意思？是说，没有关系是什么？是你看我从人的身上去了解无我的事中，我没有这个人能作为观察者了吗？还我以镜上面去来讲的话，是他不能被这个能观察者，他不能用这样去观察所观察的像了嘛？他是用这两个方法来讲，他是用两个不同的方法而去了知的，他不是用同样的 一种的角度或者同样一个的思维的模式而去下手的。啊，那这一点我就没有想错。那还有一个就是说，当我的对象是人的时候，就说这个人，我有一天意识到说，他好像不是我原来以为的这样的一个人。跟我想象中好像不一样的人，有一天我忽然意识到的时候，然后我去想，我才了解说啊，这原来是因为我的补特切罗我执，把它塑造成一个我心目中的人，其实他并不是这样子的。那这样的话，我已经了解到说，这是出自于我的补特切罗我执的关系。那在这个我了解到这一点的同时，我是不是也可以了解到说，不但是我是没有独立实体的我，对方也是没有独立实体的我，我有没有同时了解对方也是跟我一样？你说在这样子来讲，就了解菩提实那个菩提切罗我的话，无我的话，我说不是这样子就了解菩提切罗我这样子。不是我的意思很粗分的啦。哦，好好，因为我刚刚听到是说你了解菩提切罗我，很粗分的了解说对方也是跟我一样。当然，我说这个是开始趋向到什么叫做普特切罗无我，可是这不能说它是，这就是普特切罗无我的。当然没有。对对，我说那个只是说，当然，因为如果从这个来讲的话，因为为什么我们会首先从我来开始？因为我对我的自己的执着最强盛嘛。因为就我自己的最强盛的时候，最容易认知它的过失，和最容易熟悉的那样子。那像我用世间的例子，我再回去这个，像你看，我说，因为在众多的以前饮料，我说我会对可乐是最贪着的。它在可乐里面呢，是你说百事跟可口可乐，我一定会选可口可乐这样子。所以你说我要选择，我有一个真正的过患，会去想要去喜欢喝的可口可乐，是不是就是更容易去被察觉到了？因为我对它的就是好像。执着很深，所以我保护也想要保护这个，可是察觉也容易察觉这个东西来讲，他依着这个来讲，我说哦，我才可以说同样，哎，对，可是我还是对别的这些的不健康的饮料也是有嗜好，或者有人那个就依这个就容易了嘛，因为对我对可乐这件事情已经了解之后，我再推理往下推的话就容易了。但同样的话，我们第一个来了解普特切罗我，或者会观察，或者比较容易可以观察我对自己的时候，因为它不是我们说了解无我的时候，它不是像我们刚刚讲的用说哦，我说哎，我假设这个是依这个而碰到这样子，和它浮现这个，它是一种我遇到我了知，好像说哦，我们用上部派来讲，它是
如幻化嘛。可是以这一派的进步中的如幻化是什么？就是哦，我遇到境的时候，我就认为说，好像有一个东西我在隐隐约约在我这边的在跟随着。但这样的来讲的话，当然我去执着他人，是不是也是认为说哦，他是这样一个东西来讲的？所以我们一般来讲，经书为什么他说以前的不管是什么，我们先不讲宗义，我说不管什么宗派来讲，他等于说我执跟我爱执是两个是互相。因为我们以前我会 认为的说，我爱执好像就是认为喜欢我爱我的，可他我爱执真正在保护不是只是你我他的这个我，而是他真的想要保护什么，是我自己内心里面塑造出来的这个我吗？哦，好像比如说我们举的很明显的一个例子，说什么是比如说我对我自己有很自信，比如说我做得很好，忽然这边来泼你一个冷水的时候呢，是好像有一个东西在被揪心的，在痛的时候呢，那个是什么？那是因为普特切罗我执而引申出来的我爱执而受到。因为你说你真的受到影响的这个人也没受到什么什么的影响啊。或者你看，或者我们说什么哦，现在我们说我们现在的21世纪的病啊，是什么？是那种忧郁啊，或者这种好像被伤害，就是因为对那种说实话来讲，就是我们那个普特切罗我执的东西很明显，就觉得说哦，好像不合我意。这边我们说，哎，不合我意。你说什么我意是什么呢？就是由我执而引申出来的，我爱执而引申出来的这个东西来讲的话，是不是？你看这个现在就变成好像跟以前不太一样。你好像你超过我一点点我的范围，我就说，哎，你怎么可以这样子对我了？那样子怎么来讲的话，那种是什么呢？很明显的是，由我执而引发出来的东西，好像说，我认为有一个实质的我可以好像处理在这些地方。我没有刻意好像要说，因为你知道我们在经书说啊，好像这是我这个什么，可是实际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或实际在来讲的话，我们一般来讲的我的生活当中，它是隐隐约约的就有一个我执在控制。我们每个人都是被这个从无始以来，这就叫具身我执了嘛，就是具身我执，好像认为说我运体以外有另外一个我在这边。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刚开始就说哦，我认识到无我的时候，会认为说好像说哦，我存不存在了呢？因为从无始以来，我的习惯认为的我就是认为说是一个独立的嘛。像我们现在讲的说哦，我三魂六魄啊，或者什么什么被抽掉的时候，对我们来看的时候，那种是什么呢？就是有这种概念，都等于是一种我执所塑造出来，所以你会觉得说，好像有一个东西被抽走了，有一个东西被人家可以好像硬生生抽掉的这样子。谢谢，真的这样清楚很多嘞，真的谢谢。就我想要请教一下，有两个名词上的问题是。第一个是说真相为事中，它里面有讲到说，显现花色的初分显现是。那不晓得这个初分是什么样的？所以初分的显现是什么？是我们没有去检责下去，就是说我假设我们用例子来解释的话，你看我花，我说它是千瓣啊那样子，或者各式各样，像那个我说牡丹花，它是各式各样的叶子而成，这个都不是，这已经说细分下去，就是我说我一般，你看我。或者我们这样讲，你用看到我的，大家我们都不用说我是高矮瘦胖个性怎么样的，你初分的去看到我是什么，就是哦，一个僧人坐在这个前面嘛，或者说如圣法师坐在这个前面的话，就像我们初分的去概念，就是我没有去细致的去分家，就是总之我这么对一个总的那个像，好像这个整体的相貌出来了这样子。谢谢。那我想问说，真相在分下去的时候啊，比如说能许所许等数派，他就会提到说这个蓝黄是异质的。那我想问，这边异质同质指的是同体性异体性吗？还是别的意思？我们这样子来讲，同质异质的话，一定是同体性异体性的。可是有符合同体性异体性，不一定要同质异质的。为什么？因为体性相同与否，
他可能想的是很广大的，有可能是用思考虚伪的，就是用别的，就我举一个什么说，我举一个例子，我们用社类学的例子来讲，像比如说我会说瓶子跟有，瓶子跟所知是同体性，可是我不会说瓶子跟有是同质啊，因为瓶子跟有不是两个都有质啊，也不是两个都是无常的，有没有值与否的话，是它一定是无常的这个方面，它才会有某一种值。可是同体性是什么？是因为它已经属于这个范围，涵盖在这个范围里面的话，就像或者我们举的例子，我是不是跟他一直在讲说，他譬喻来讲说，你看，我说瓶子跟所知来讲的话呢，我实际上把瓶子跟所知思维再来，可以再结合在一起，是不是说瓶子就跟所知切割不了了嘛？瓶所知就是。的状况也就是在这个瓶子上面，瓶子也就是所知的一方面。我说所知是什么呢？大家也最后就跟我说，就是瓶子嘛，就是瓶子。这种例子来讲的话，它是不是已经就融合在一起了？可是它虽然融合在一起，不代表它有值啊。因为为什么？因为所知还是就是，虽然它呈现出来的相貌是瓶子，但所知这件事情是还是仅为分别心所安立的吗？它没有一个说实质，一个实质实体的东西我可以举，它就是一个我用分别心安立出来的一个东西。谢谢。所以就是如果是在无常的范围里面，我们说同体性应该也可以就说是同质了。是在无常的范围，当然在无常的范围。那这样我会有一个问题是说，像掺杂无二派他去承许说蓝黄色是同质，那其实我觉得好像是就没有道理，是说因为蓝黄是节节不同、截然不同可以区分的东西，他去承许他是同质的话，相对来说好像他讲的比较那么没有道理。不会，他为什么他没有道理？我说他我或者如果我是那个派，我会说什么？我会说他是很有道理的。为什么呢？因为他觉得说他已经他不是说一般的黄跟蓝，他是讲说你已经组合起来在。一个体里面的那个黄跟蓝是同质了，因为他说我眼是去分去圆这个时候，我不可能圆到说就只有蓝就只有黄了那样子，因为你现在是讲的说啊，我蓝他的意思就是蓝跟黄是不是一直是，这个他没有疑惑，他说的是同质的状况是什么？是我在。众多色合在一起，像我们上次举的迷彩色里面的这样的东西的时候，因为眼是去察觉看到的时候呢，他已经没有能力去把切开来了。迷彩色里面的蓝跟黄，等于是已经就是和结合在一起的时候才会有迷彩嘛。所以我去看到迷彩的色的时候呢，我根本分不开什么叫做。什么叫做蓝，什么叫做黄了？可是，同样，我们现在还没有提到说，以唯识派来讲的话，他的同质跟异质，跟经部中的所谓的同质跟异质也有所差别，也有差距。因为以前我们说经部中的同质异质，就是只有说，像我说不能被切割嘛，就是用线啊没办法切割。他现在的问题是什么？他的同质异质还有什么？就是与静啊，他说的是跟静也要是同质啊，所以他明明可以被切割，所以这是我们后面会谈到说他为什么讲说我们常常讲是不是说能取所取的一体空，能取所取的一体空，另外一个用词是什么？就是能取所取是同体吗？他的一体空代表就是他是同体的时候，这个是因为刚刚的问题也是的时候呢。我们现在还停在经部中对同质的概念呢，唯识派也承认这一块，他这一块承认，可是他还有另外一层的更严格的同质的问题。看，这是我们后面，因为这要谈到他的法无我的概念，我们才会谈到，这就是我们讲到的能取所取的一体空，或者等等这些的用词来讲的话。就是我们所谓的无外境存在嘛，上次我们是不是讲到无外境存在能取所取的一体空等等，是唯识派的空性的道理或者法无我的道理了。那我们到后面我才会 做一个解释，因为我们来讲的话，大家问的话，我会说什么？我们会说
能取所取的一体空是空性，能取所取的同体是了知空性里面的后面的，我们讲说什么是我们讲细微世俗，细微的世俗是要了解能取所取是同体，是在了解空性之后而去了解的。它我们一般来讲的话是什么，就是说先了解圣义地，再去了解世俗地的这样子一个概念，这样子。谢谢葛西啦。好，那我们谈大概到这样子好不好？我们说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再慢慢看到问题，再去来讲。所以我们上一次来讲的话呢，我们上一次的是什么？就是是不是说，像刚刚问到的，说它分出来了，在真相派里面当中呢？他分出什么？他在真相派里面是分出了三个阶段，就是说我们上次用到这个意思，就是说能取所取等数派，跟掺杂无二派，跟半卵对开派嘛。那能取所取的时候，最大概念的差别是什么？是他说因为所取上面的是有各式各样的不同的颜色，有蓝色、黄色等，这个时候它是意指的缘故，所以它生出来的演示也是什么呢？也都是意指的吗？这全部都是意指的吗？那在于掺杂无二的是说什么呢？那同样因为它变成另外一个角度，它现在是刚刚我们是从静的上面去思维吗？它刚刚是现在在这种掺杂无二派，它从什么？主要是从心事的这个角度去思维。就像我刚刚说的，因为他心事生起来就只有一个圆到迷彩色的，就只有这个心事来讲的话呢，那他的镜上面里面 有多少颜色，他认为说这也都是同质的。因为就是用一个颜，就是用一个眼视去圆着这所有的东西的话呢，所以这个镜上面的所有的颜色也都是等于说他说都是同质。所以他这个迷彩色里面有假设说是蓝、黄、白、黑什么等等等等等等的话呢，这里面当然都是一同质的。为什么？因为就是一个心事去圆它了嘛。看，所以这个是在于掺杂无二派的来去做的。那最后的我们在半卵派的时候，等于说什么的是什么呢？他说，应该是这样讲，说什么呢？他说什么是，有一半的它是同，有一点它是同的，可是有一点它又是异的，是什么呢？他说什么？他是说，这边来讲，他说，应该说等于说花是花，只取，我就不用花，我说只取迷彩色的演示，在看取迷彩的时候呢，他会说什么？迷彩跟看到迷彩的颜色，他们什么呢？他们两个虽然没有外境，都是由心事的这个本质而引申出来的。虽然是心事的本质这一块是相同的，但是呢，什么？它两者是个别的值是完全不一样的。他们这样有这样子的分，就或者我用一个例子，我用举一个例子来讲，说什么？他会说什么？像比如说我有一个陶土。我要去塑造两个瓶子的话呢，他还说这两个瓶子出来的话都是一个陶土的本质是相等的，可是这个两个瓶子出来的是什么？就是完全是异质的。这样的概念的话是什么？是我们刚刚讲的半卵派的。他是不是这边讲说，他说你看嘛，他是主张是与根是上显现花色的植为花的根是呢，与花色二者是心事的值是相应的吗？是它二者都是好，因为我觉得这个译注有一点问题，就是什么？它的值都是心事的，这个值是心事的意思是什么？是都是由心事的而引发出来的吗？心事而也引发出来的时候呢，但是什么呢？都是什么？但他们是意志，他这边来认为他是意志上面来去认知的，这是他们说什么对真相派的观点呢？而假相派的话呢，我们这边有两个分的，就是什么有他说有垢假相跟无垢假相呢？
这最大的是什么？是说他的认知或者假象派的认知来讲的话呢，他的有两派的说法。为什么他有一个有垢，一个无垢？那有垢的他说法是什么？是因为他认为说，纵使是佛陀的时候呢，佛陀的那个在佛地的时候呢，他的眼识还是有错乱的，有瑕疵的，有垢染的。为什么？因为这是我们以前，我记得在辩论的时候，老师们跟我们讲，和也是福生大师的认知来讲的。我以前也跟大家讲过一样的话，我说我们说佛陀的眼识，在福生大师的认知来讲的话呢，佛陀的眼识不是一切种子吗？为什么？因为他说眼识不是修出来的了。眼识它就是因为因缘而聚合而生出来的时候呢，那同样纵使它是成佛的时候呢，这个眼识它不会因为它成佛的时候，这个眼识的序流就变得不一样。眼识本来就是错乱的，它的序流就延续下去的，这是有垢假象的认知嘛。所以在纵使佛已经成佛的时候呢，佛陀这个眼识还是有错乱的，有是把什么哦，把这两个看成为说是个别存在，有垢染存在的。那无垢假象派是什么呢？是为什么他说假象的话，我们上次是不是跟讲说，我们刚刚讲说假象就是认为说他不可能有一分是看的是正确的吗？凡是看到他就把它看成为全面的是错乱的时候呢，一个是什么呢？这个假象他是说所有的人啊，就是不管是凡夫也好，是佛也好，都一样是把它有一个错乱来讲的。那我们就觉得这个说法有一点奇怪了，没有，那永远有一个人都是有颠倒有错乱的。那所以之后就有这种所谓的无垢假象派的，是在什么？在于我们在凡夫啊，在众生的这个阶段的时候呢，的确这个眼识来讲的话一定有某一个错乱的这个功能。可是到了什么呢？到了佛地的这个时候呢，它就是没有了，它就是已经突破了说、哎、那个会看错误的这个。所以他就讲说无垢的，是他举的例子，是不是就后面讲说其势力依次为承许佛地有二显的唯识中吗？所以在这边的二显是什么？是净与它外境存在，有两种显现。你对它显现其出来的时候呢，它跟它的外境存在有二显的两种的显现呢、啊。这边的二显叫什么？就是实际的跟什么？跟它的外境存在这个显现呢、啊？实际上来讲，是不是就是没有一个又有瓶子又有外境存在的吗？可是我们刚刚讲的嘛，以有垢的假象派来讲的话，他认为说什么乃至佛陀都会有这样子的二种的显现呢？而所谓的无垢的假象派，他就认为说什么，就是凡夫或者还没成佛的之前的话呢，也都会有什么会有这种二显嘛，就是境跟外境的这样子的二显。但是到佛的时候呢，就没有这种所谓的二显的，这二显就是所谓的实际的境跟它外境存在的这个东西的。好，那一般而言，这边是很重要的，最后他做一个结尾，说什么？那一般而言，毗婆沙中、金部中与唯识中呢，从站在各自的立场都是中观的，因为他们都各自各自有着离长段二边的见地。这边是什么的话呢？我们一般来讲，四部中，我们是不是常常就习惯讲了说毗婆沙中、金部中、唯识中、中观中吗？那所谓的中观是什么？就是离开了长段二边吗？可是离开长段二边的话，是中观的话呢，以毗婆沙中的认知来讲的话呢，他会认为说中观不是中观派啊。为什么呢？因为中观派是堕入了断灭边嘛，他说一切法是无地时存在的。或者他也认为说什么，他也认为唯识派是堕入断灭间的，因为他承认无外境了嘛，等等的。这个时候呢，所以我们说毗婆沙中都会认为说这些都是堕入两边的其中一个。毗婆沙中会说什么呢？
只有毗婆沙宗会认为说佛陀一定是毗婆沙宗的了。对啊，佛陀是毗婆沙宗的见解。所以大家问我 上次我记得我们在学中医的人员说，那如果到底心经是唯识呢还是中观呢还是什么，我说那你问我是谁的观点吗？如果是唯识派的话，他会说百分之百那个般若经就是对我们唯识的说的这样子。如果你去问秩序派的中观秩序派的人，他会说什么？哇，这百分之百是我们中观秩序的见解了。问了应神派的时候，他更夸张。我说还有以前在印度的时候，我们现在看到好像说，龙树菩萨是他说是中观派的鼻祖的，可是，在印度的以前那安陀寺的那些学者，有些人说什么？他把说龙树菩萨所说的这些的问题呢，中观根本会认呢？他说什么？都是在讲唯识的东西，没有在讲中观。他说中观龙树菩萨也就在讲我们唯识这样子见解。像我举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偈颂，在中观根本会认的，他说什么？他说，有为因为是有为，有为是没有第十存在或自相存，没有第十存在呢，所以。无为的怎么会有第十存在呢？这样子，所以他这是我一般来讲，我们就说什么的话，我们说我们的解释是说，哦，你看，因为有为法，它也没有第十存在的话，无为法也不会第十存在吗？可是他别的来讲的话呢，他说什么呢？他是说什么呢？说如果像他反过来是说了，他就说，哦，因为如果有为法。假使是没有地识存在的，这是代表说什么呢？是有为法是地识存在的了。他把它完全是把它解成说，这种说法都是唯识的说法。所以这边的意思也就是说什么？每一宗来讲的话呢，以毗婆沙宗以他自己的观点来讲的话，他会说什么？其余的佛教里面的三宗。都是堕入长边或断边的其中一个，他自己才是中观的了。和我们刚刚讲嘛，以佛陀来讲的话，佛陀也一定是毗婆沙宗了。到你去问金部宗的论师来讲的话，他也会说什么？哦，不是，毗婆沙宗是断灭见了，或者此常见的。那唯识派也是，只有说什么呢？佛陀一定是依着金部宗的见解而去成就的。但佛陀本身呢，也是金部宗的，我们才是中观的。为什么我们没有堕入长断二边吗？我们举说什么，像金部宗他的长断二边是什么？他就跟我们一般的长断二边不太一样了。他的床边是什么？如果你说假设一切法是由独立实体的我而存在的话呢，那叫什么？那就叫说长边了吗？把没有的东西说成是有吗？和把什么把有的东西说成是没有的话呢，什么像业果啊，或者很多的这种说什么，以他来认知什么呢？他认为说中观跟唯识都是断灭见嘛。为什么？因为本来就是有地识存在的东西，你说是无地识的，本来是有外境存在，你说是无外境的话，那是不是唯识派中观中你都以金部宗观点，他认为说你是堕入断灭见的了。所以我说我这几年我在跟那种一些老的格西来讨论，哦，真的比较有感觉。他说为什么那时候龙树菩萨的见解是没有那么的兴盛，是什么？是因为龙树菩萨等于是走到很危险的那一个边。因为一般人去看龙树菩萨的时候呢，你会认为说好像龙树菩萨什么都没有成许，好像几乎是说，哦，他我们说已经堕入断灭了，就是他说我什么都不认知了。可是到什么是到中大师才在他的中观根本会论的解释等等这来讲说，不是，这是对龙树菩萨错误的见解了。龙树菩萨在那个险境当中里面有说，哎，我没有超乎实际的，可是有在那个边缘上说，哎，我又没有否认他是免有的。所以是不是我们说一直在解释中大师的见解来讲说，这也是中观派的里面的最难的见解是什么？就是不是否定它是没有地识存在，而是在否定它有地识存在的同时，还承认它是有功能的、有作用的。这个才是变成是中观的微妙的，或者在难处是在这一边这一块的。所以呢，
心目中也一定会说什么呢？以他的观点来讲的话，毗婆沙宗、唯识、中观派也都堕入了长短两边的其中一个了，是不是？那反过来说，我们到唯识派呢？唯识派也会说什么？其余三派都是堕入长断二边的其中一个，只有他来才是成就。所以他说什么？别的中观派有没有讲空性？有讲空性，可是这不是实质的空性呢。他有没有说什么有一个修持的方法？有，可是都不究竟了吗？我们觉得说都不究竟了，他都觉得说这个只是有在某一个方面而去讲的时候，可是为什么？因为他在对智慧的见解上面没有究竟的。所以在这边来讲的话呢，唯识派就说什么除了唯识以外都是堕入了长断二边的其中一个，他才是中观呢、啊、他才是中观呢。所以他是不是这边讲说，意思就是说以每一派每一派每一派以他自己的观点来讲的话呢，他们都认为他自己是中观师，别的才会认为说他是什么，他是所谓的分开来的或分出的。好，那我想说我们今天还有一点时间，我先不解释按照经书来讲，我想说我把一些的名词，把唯识派来讲的话呢，我们下一次会讲什么，就是把开始从中义宝曼里面的那个的介绍的话呢，大家常常听过的有一些 的名词的话，我们今天先跟大家略略的解释，下一次会更详细的是什么。以我们在与像经部中我们常常是不是讲说常无常等这个，那唯识派都有，他最后他开始有用一个什么名词，我们讲说三性嘛，三性是什么，他就讲说是我们讲遍计执、依他起、缘成实。和这边来讲的话，我们一般要对学唯识的时候，我们老师跟我们讲就是等于像背口诀一样，他说什么呢，他以我们来讲的是什么，是遍计执是无自性，而依他起跟缘成实是有自性的，这是一致的，他这个是他的根本宗是这个了。就是说什么呢，遍计所执是无自性，所以是不是他开始有一点讲开始无自性的概念，有开始来讲的。他认为的我们刚刚讲的嘛，什么叫做长边，什么叫做断边的话呢，以唯识派就认为说什么遍计所执如果是有自性的话呢，这叫什么，这叫长边了吗，把没有的东西说成是有了吗。他如果说什么呢，你把依他起跟缘成实说成是无自性的话，这叫什么呢，这叫堕入断边的了。好，那遍计所执的话呢，在他的认知当中什么叫做遍计所执呢，就是凡事仅为分别心所安立的话，就是我们讲说遍计所执了。可是他这个仅为分别心所安立，是不是跟我们在为经部中所说的仅为分别心所安立又不太一样了呢？又不太一样了。他这个仅为分别心所安立的话呢，我们会分出什么，我们会分出说我们在我用比较简单的名词啊，就什么，就是一般分出就是有的遍计所执跟无的遍计所执。无的遍计所执就是什么呢，不存在的东西都是叫也我们也都叫它遍计执的，它是仅为分别心所安立的。还有什么呢，除了空性以外所有的常法也都是有的遍计所执的。就是我们遍计所执的话，它是分为仅为分别，它的定义或它的体性是什么呢，就是仅仅是由分别心所安立的。但它的例子啊，举出来是什么呢，就是有分有的也有，有分无的也有。无的话是什么，所有的那种自己编出来的、啊、或者根本没有的这种东西来讲的话，我们讲什么，就是无的遍计所执、啊、仅仅是由分别心 来做出来的。同样常的是什么，除了空性以外的常法呢，也是叫遍计所执的。所以这个来讲的话，在以唯识派来讲的话呢，像有啊、所知啊、虚空啊什么等等的话，这都是什么呢，这都是无自性的或者无地识的。以他来讲的话呢，无自性、无地识都是一样的一个概念呢。好，
先这样子。和以一他起来讲的话是什么？也更容易了。我们一般讲说什么？就是我们所谓的无常了。只要是无常的话，我们就叫一他起了。可是以就是依他因依其他的因缘而生起的，我们叫依他起。所以依他起一定是有自信的，有地时存在的，有自信，有地时存在的。还有什么呢？现在是不是有出了一个新的名词？我们讲说什么缘成实嘛？那缘成实是什么？他就说什么，因为它是在与无垢的心事的究竟的所缘呢、啊。我们讲说什么？什么无垢的心事呢？因为在凡夫来讲的话，除了自证分以外就没有了。可是圣者的无垢的心是什么？是他的根本定嘛？没有被二种显现。我们讲说，刚刚讲的提到的二种显现嘛，其余的心事都被二种显现所染污了。唯有的，应该说所有的心事当中，唯有不被二种显现所染污的是什么？就只有一个自证分，第二个是根本定。所以这两个，所以等于说缘成实是什么？是根本定的所了解的也好，或者他所获得的找到的这个东西是什么呢？这叫缘成实了，也就是我们说所谓的空性了。他这也是叫什么？他也叫他这个叫地时存在或者自性存在的。所以以后如果大家听到，是不是我们刚刚讲说心事是地时存在，是不是马上就可以知道为什么它地时存在？因为它是无常嘛。他觉得他要真的有的缘故的时候呢，他一定会说什么心事是地时存在的。他的用的说法是什么？就是哦，应该说我们说刚刚讲的片寂执是无自性，而依他起跟缘成实是有自性的话呢，这个就是什么呢？我们说这是善变法轮第三法轮的时候要讲的东西。善变嘛，它善变了什么呢？它把这个三性做一个区分嘛，哪一些是有自性，哪些是没有自性的。因为在什么呢？因为在般若经心经当中它没有这么明显，它把它说一切法就是无自性的时候呢，它没有清楚的去做区分呢。善变法轮是什么？是把这一边东西的什么是有自性，什么无自性是清楚的区分呢。他在这个时候呢，我们等于说下个礼拜我们要解释什么，他在这个地方会对他的空性的见解，什么叫做空性呢，他就开始立出来了。他还有什么？我那时候是想说我们之后在介绍唯识的时候呢，他这边会有几个比较大的关键，是我们说什么他认为说什么是前后世的心事，什么是我们讲说菩提伽罗大家一直在问的这个刚刚的问题的时候呢，他会提出我们上次是不是讲到有一个阿赖耶识跟莫那识这个概念的时候呢，我们下一次我们准备要跟大家介绍是什么是，那到底什么是一个叫阿赖耶识，什么叫做莫那识。因为以现在先讲一滴滴的话是什么，以唯识派他认为的，我们是不是一直以前如果有听过一点点的话，说在十二缘起他是不是讲说初无明，第二行业，第三的事吗？这个第三的事他都认为说什么呢，以唯识派认为这个第三事是在指谁，就是在指阿赖耶识了，就是在指阿赖耶识。可是我们一直在听到阿赖耶识阿赖耶识，但到底是在指什么啊，跟它的相貌啊，或它的作用，或者它是什么呢，应该是大家还没有很清楚的了解。那这个我会把钟大师的一本经典拿来跟大家略略介绍。因为是什么，这个是钟大师他年轻的时候他做了一个寄送，在讲说什么，讲阿赖耶识，他讲说什么，他之后他觉得这个寄送太复杂，所以他又自己做了一个自释，一个自己对自己的解释来讲的话。他这是我们以前什么我那时候记得那是宪官专任的第六年，老师还把我们教我们一定要背这个，所以那时候把它背起来，他就每次去很容易算得出来。他就会开始钟大师会做一个地方来解释出很清楚的说唯识派的心思的分类。因为在这个综艺里面的介绍都已经有一点
有一点太简单，有一点太出分的时候，按第一次，维斯帕要去证明出阿拉耶是的时候呢，他也是依靠的正音。我们是不是常常讲说，需要依靠的音名啊，或者正音去证明出什么是阿拉耶是的话呢？在这边，钟大师立出来的时候，他立出了八个正音，去证明出阿拉耶是。所以我想说，我们有可能没有办法是每一个区分，每一个分类去介绍。可是至少关键是什么？维斯派是依着什么的理论？他是依靠着什么观点说他这么笃定说有阿拉耶是？和他，因为我们要想到说，维斯派他为什么要安立出一个阿拉耶是？他等于说，如果没有一个阿拉耶是的话呢，他认为就没有前后世了。他为什么要讲出阿拉耶是的关键是在觉得说，他认为说有一个第十存在或者真实存在的心事的时候呢，那这个第十存在的心事是怎么从前世来到今生，怎么由今生到后世的时候呢？他说这个是不得不承认有一个东西叫阿拉耶是的，这件事情来作祟的。和月真菩萨在他的入中论就说什么呢？他说维斯派会有这种观点是什么？是因为维斯派里以前的这些人是对前世受到外道的宗义的熏陶太重了。他说什么？他应该是这些，特别是受到什么？受到数论派的。我们上次是不是有讲到一个大种？认为有这个大种的这种概念的来讲的话，月真菩萨他也不客气的在他的入中论就说这你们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阿赖耶识的概念的话呢？都几乎等于是就跟那种数论派是认为有个大种的概念几乎一样了，几乎一样了。所以这边来讲的话，我想说有些大家很关键的对维斯派的东西来讲的话，比较关键性的东西，我们会一次性的把它介绍。当然没有办法把它详细好像说全部，可是至少会说以后不是只是说阿拉耶是或莫纳是什么等等，我们会一一的宣说出来，让大家也知道说他怎么样区分出来。有时候我不是跟大家有时候碰到常常说有人说那明明我们在讲说中观的道理，他说那你在讲阿赖耶识，我说根本没有阿赖耶识，这个以中观派的观点来讲没有阿赖耶识这件事情，也没有莫纳识这件事情，这个是一个独立的唯识派里面的独立的一种看法的。这以后我们在与中观派的时候呢，特别是印证派，他一定会破斥这个说就没有阿赖耶识这件事情了。就阿赖耶识这件事情是你无法去证明出来的来讲的话，可是至少我们会下次会慢慢开始再介绍这个比较多的关键性的，就是什么等于说我自己认为啦，或者我自己统摄出来的话，维识派里面的我们一定要了解的比较大的观点是什么，是先要从这种刚刚讲的三字性的去了解，先去了解什么叫做片寂值、依他起、缘成实。这个了解大概有一个了解之后呢，再配合什么？它另外一个系统就是阿赖耶识跟莫纳识的。这个来讲的话呢，两个汇合起来，因为它到最后它有一个见解叫什么？我们说依靠着分别心的意识而安立出来的见解，跟依靠着根识而安立出来的见解来讲的话呢，在钟大师之前，他们说这两个是完全好像不一样的见解，可是钟大师是把这两个说是同样一件事情，它是汇在一起，可是你就是不懂的人会觉得说它是两个好像完全的不同的观点，在两个完全走路不一样的边，是钟大师来讲。所以为什么很多人说钟大师在西藏里面是第一个把维识派说的清楚的，好像我们有一个寄颂来讲说是雪域的开山祖师嘛，或者说开大车轨的祖师的话，是什么？是钟大不是钟大师之前没有祖师大的，当然很多，可是什么是把清楚的描述可以
不是只是说好像说故事的，是用理啊跟经教啊全部汇在一起的时候说的时候，所以我们会把中大师的一些某一些的经典的关键的这个地方哦，我们会慢慢跟大家介绍的话，所以大家目前为止我们要记住什么，先把记住这个名词，就是说什么片寂只是就代表是什么，是仅为分别心所安立的。看仅为分别心所的意思叫片寂止的时候呢，它涵盖了什么？它涵盖了无，以及不是空性的常法，这叫片寂所知或者片寂止。依他起是什么呢？就很容易就是所谓的无常啊，就是依他起的。可是圆成实这件事情来讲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以前没有听过的，这个圆成实是代表是什么？以简单来讲就是空性的。就是他的，为什么他认为这是第十存在的呢？为什么他是自性存在呢？因为他说这是万事万法的真实状况嘛。所以虽然他是常法，但因为这是万事万法的真实的状态来讲的话呢，他不能是仅仅是由分别心所安立的。所以我们在这边的仅为分别心所安立的时候呢，这个仅是在断什么呢？他断的是自性存在与否，但是自性存在与否的意思到底是什么意思呢？自性存在就代表是说，或者它是要有作用，它要有功用的，或者它就是万事万物的究竟的状态吗？这两者叫做有自性，或者有地实的。这个以外的东西，我们就什么呢？我们就它叫无地实。无自性的，所以开始了，是不是有一点点的开始偏向有说什么？什么叫做地实存在？什么叫做无自性存在了？开始有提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呢，所以我们开始进入到法无我的概念了。所以我们会慢慢介绍。我想说，因为一次的介绍的话，对唯识的话，大家有可能也没碰过的，或者很多名词没碰过的话呢，我们会慢慢介绍的。不一次不用太多，因为我记得我以前我刚开始听到，我都被第一年的时候被这些的名词都觉得说，哎，都听不太懂在讲什么，因为等于说好像忽然很多名词，可是我们每一次就讲说，哎，只介绍几个名词就好了，看他到底是在诠释什么，或者大家以前如果有一点疑惑，因为我不知道大家，因为很多的大家以前学过什么我也不知道的时候，大家如果有疑惑没关系，我们都随时提问都可以。比如说哦，我认为的阿赖耶识是这样子，或者大家也可以提问说，为什么中大师的对唯识的观点的时候是阿赖耶识是什么的话呢？哦，当我们慢慢去解释的时候，或者大家认为说为什么有阿赖耶识或没有阿赖耶识，我们都可以来做一个讨论，或者我们来一起来说，那大家的见解或什么来讲的话，大家只要记得说，每一个部派的他的观点是什么？他是为了像我刚刚讲的，他是为了要再好像剥一层的去看到说，哎，烦恼是什么东西？我要怎么去用什么样一个见解去对治它了？所以目前到唯识的地方，他认为说什么？我会升起烦恼的究竟的根源是什么呢？当然也是有菩提伽罗我执所升起的，可是菩提伽罗我执升起，它只是你还没有到核心，你还是在外围而已。菩提伽罗我执的背后还有一个什么呢？就是刚刚讲的那种外境存在的执着，或者能取所取是一体的，好像有一个境存在那边。我的观察者在这个时候呢，你有一个东西存在那样子的感觉的时候呢，就会有纷争，或者有一种觉得好像说这种的错误的概念就会升起的。所以唯识派他开始有一点点的感觉，对这个时候呢，以后中观又会回来说，哎，你这个唯识也就还没有碰到核心，你就还是只有到初分的，有比这个更细微的时候呢，所以我们说事不中立，它真的概念不是说谁的见解好谁的见解坏，而是说他在某个地方他可以认识的，或他可以体会到的，对他有帮助的时候呢，就只有这一段的时间的概念吗？是不是我们前几天在
回到《次第广论》来讲的，也是说他的心胸如果够大的话呢，应该屈辱于密法呢。中义的时候的意思也是一样，他说等于说如果这个人心胸够来承受，或他察觉有够的话呢，你把他停留在于毗婆沙中或者金部中见解就太可惜了，因为他只能对知到某，因为就是工具不够好，他只能就碰到某一部分了，就需要吸入吸，必须要进入更强的工具和一步一步从为识。可是有些人是什么，他一下子接触的话，他就不一定要接触到金部中或者毗婆沙中见，他可以直接进入从为识的见解进入吗？所以这个来讲的话，我们说以前也是当说慢慢从经书还可以了解说什么，为什么你看金州大师跟阿底峡尊者的因缘来讲的话呢，金州大师是不是一直保持了唯识派的见解，阿底峡尊者一直保持中观宗的见解呢？以金州大师来讲的话，他是觉得说如果你都否定一切法是地时存在的，我什么东西都没有了吗？他还认为说什么，这外在有可能是不是真实的，但是什么呢，心事之间，因为我要调伏内心啊，或者像菩提心啊或者什么等等，这是真实的东西来讲的话，事实来讲的话，所以这是唯识派的主要的观点来这边的时候呢，在见解上面可能是不一样，可在修行上面来讲的话又是另外一个来讲。所以我们在目前的中义的时候是在从见解上做解释嘛，所以今天的唯识派的见解我们先介绍到说什么叫他所谓的三自性嘛，就是片寂执、依他起、圆成实。但下次我会依着中义宝曼做介绍，可是有一些的地方是就是经书没有，所以大家如果有经书可以带来，但如果没有经书也没关系，我一定会用自己的用词 来介绍，和大家就慢慢又就是在唯识派他会看有一些的比较特殊的名词，它的自独立无二的名词会跑进来，还需要我们需要解释一下那样子啊。但真的我是说，我们慢慢可以对唯识来讲的话，是希望大家可以到什么程度，是透过这样子以后，至少去翻任何唯识派的经典来讲的话呢，至少可以知道说，他在讲什么。他这个在描述什么，而知道说，到底他对唯识派的这个见解是不是有实际的依靠的瑜伽师地论？因为我们一直在讲说，唯识派的所有的观点一定是由依靠着瑜伽师地论而发扬的。如果有任何的唯识派的见解是跟瑜伽师地论有相违背的话呢，这就不是唯识的经典了。同样，如果有任何的经典是跟龙树菩萨的理据六论有相违背呢，这就一定不是中观的论点了。所以这两个是我们说以大乘的中义来看的话，无着菩萨是唯识派的开山祖师，龙树菩萨是中观派的开山祖师，他以唯识派的开山祖师的无着菩萨，他是造了什么呢？他是依照的瑜伽师地论嘛，所以一切的唯识派的观点一定是依照的瑜伽师地论走，也是为什么我们说从唐朝来，为什么中国是那么兴盛的，就是唯识派的见解，就是因为说，因为从瑜伽师地论这边来讲嘛，从玄奘大师去学习回来，翻译教导，也都是主要的依着瑜伽师地论这个见解的。好，那我们今天先到这边，和大家一样的，如果以后有对任何的，因为我是怕大家以前，因为我对金部中跟大家，因为我们有正在上课，我就想说我没有特别在多余的解释。可是因为在这个中义的唯识的解释的时候呢，大家如果有什么听不懂，或者有以前听过的或者错误的见解的话呢，最好就是问出来，这样子的话就有机会可以纠正了，或者到永远他会保持一个错误的见解一直下去了。最好就是说，我听到人家是这样子说，或者说他的认知是这样子，和这个是不是我对唯识的见解的正确的理解？或者你还可以说什么，可惜你这样子讲，可是我的认知，我以前听过的人的不一样，可是他是用什么什么逻辑来讲的话，
那之后我就要跟大家解释说，哎呦，那为什么维斯派的观点是如此？不代表说我一定正确，我从来，大家不要错误理解说我认为我是正确，是我们从这样慢慢学习的话，我们可以讲得比较清楚，让大家了解这样维斯的见解。好，那我们就到这边了呢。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